它就是冰摇柠檬茶的味道。嗨，今天来一个星巴克经典饮品，还有多年前我很爱喝的一款奇炫冰美式。作为一个曾经的绿围裙，这个味道童叟无欺。首先，咱们即兴调一个小青柠汁，食材和流程都放在结尾了，需要过滤一下，把籽去掉。然后再准备一点黄柠檬汁。不好意思，思密达，我实在是没有找到榨汁的，也过滤一下，然后试一下味道。很酸，但得味儿了。下一步，然后放入15ml的自制糖浆。这个万能糖浆的流程我明天发哦。先放入半杯的冰块，然后把柠檬汁倒下去。红茶记得提前泡好哦，如果没有提前泡好，可以放点冰块下去。然后开始 shake， 倒入杯中，连带冰块一起。不好意思，不小心把镜头挡住了。然后咱们开始气炫冰山美式，先把浓缩准备好。这个就比刚才那个更简单了，把冰块倒下去，然后把美式加入，又开始了 shake 的流程。这一步啊，其实你不 shake 也没有关系，它主要起到了一个先把美式冷却的作用。然后杯子老样子，满冰，把汤力水倒下去，接着就把美式也倒下去。怎么样？这个柠檬角是不是非常眼熟？展示一下，来一口吧。它就是冰摇柠檬茶的味道，完全一样。下一杯气炫冰山美式，主打就是环保。一模一样，绝了！大家一定要自己回家去试试看。记得交作业，不会就评论区问哦。